女生宿舍爱面子的人。什么打呼啊？我哪有打呼啊？猪教育啊，都震天响了，你不信我全给你录下来。录就录，我现在就睡了，我看你怎么录。你录啊，录啊！哎，你怎么不录啊？我都睡着了。睡好睡啊，一起吃宵夜。肯定又是白羊送的吧？还送什么了呀？哎呀，就包啥的，没啥。哎，璇璇，你不是有男朋友吗？怎么没叫他送你东西啊？他也送我包了，在路上呢。二手的怎么也这么贵？哎，璇璇，你包什么时候到呀？快了呀！你的包保真吗？真的假的呀？我要了，尽快打货，明天就到。他投不成快递吗？慢呀！等谁呢？不会是在等我吧？谁等你了呀？你这个包，我托学姐卖的，现在特地来送货。我说这包为什么那么臭呢？谁眼光那么差啊？不就是你吗？买二手包装男朋友送的啊？你俩干啥呢？我是来给张一拿快递的。啊？谁让你自己死要面子活受罪的？哎，又是白羊送你的呀？算了算了，你出去，别让方糖看见了又阴阳我。这是我送给白羊的红米 GPU 游戏本，这得7、8千呀！张静，你发财了呀！哎呀，小童，你肯定有闲置电器，你不用你就给我吧。哎呀，停！谢谢小童啊，我没有。哎呀，你问问乔川，他肯定有啊。哎妈，家里有没有闲置电器呀？你给我吧，我又能装大王，看我们揭穿你！大屏怎么就是爽？新品版呀，不会是二手的吧？什么二手的？有病吗？听不懂是不是？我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你干嘛呀？给我！啊，方糖，你赔我钱！大不了你就以旧换新嘛。什么以旧换新啊？我是换了，但那是给夫人奶奶换的手表，监测心率的。你什么意思呀？意思就是我这个平板是我自己买的，赔钱吧你！女生宿舍的心机室友。最讨厌你这种表面一套背地里一套的人了。同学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现在是装修骗奖学金，我那天都看到了。富贵不是家里条件不好吗？怎么还买那么多东西？他平时在宿舍都这样，这都算少的啦。这不是刚发助学金吗？哎，你别说是我说的呀，被他们知道又要排挤我了。他们排挤你啊？凭什么？因为我是后搬进去的，他们看我不顺眼，就总说我坏话。富贵，你怎么把快递丢我桌上呀？多脏啊！你有本事自己去拿呀！不是的，那些快递是方糖让我帮他拿的。你们果然会说他坏话，他明明连5块钱的充电宝都舍不得借。5块钱1个小时，也太贵了吧！你先充一下呗。算了，太贵了。我下节课好好学习，等下了课之后回宿舍充。我先去上课啦。那是方糖让我帮他借的，趁他不在，你们就污蔑他呗。你跟我回宿舍，我跟他当面对质。方糖，怎么了，富贵？我刚买了雪糕，我觉得可可的超级好吃，巧克力味道特别浓郁，你要不要试试呀？萱萱，方糖呢？我有事情找他，他刚刚拿我一根雪糕就出去了。你都这么生气了，他又干了什么坏事啊？吃着人家请客的雪糕，还说人家的坏话，这样啊？对不起啊，误会你们了。又欺负富贵，得整整他。哇塞，富贵，你这篇论文写的也太好了吧，肯定能拿高分的。那我们去吃饭吧。啊，等我一下，我拿下饭卡。老师，我帮方糖交下作业。你在干嘛呢？哦，我的电脑坏了，拿富贵电脑发一下作业。喂，老师。方糖，对我有什么不满意可以直说，写5000字文档骂我是吧？还想不想毕业啦？啊，老师，我发的是论文作业呀，你看。你们怎么样？写的不错吧？这可是专门用 AI 生成的文章，很酷吧 ？AI 做的雪糕更好吃，但就是不给你吃。你们害我！你快去找老师道歉吧，不然老师会更生气的哦。当女生宿舍带朋友回来，裙子还不见了呢，我都要看看是谁拖到我们头上来了。哎，我就说是富贵吧，绝不可能是富贵，我去抓他。哎，张姐，我懂了。哎，你叫那么大声
我真服了你了，抓个人这么大动静，你跟那人一伙的吧你？哎，我也被偷了东西，好吧？再说那个人穿着富贵的衣服，用着富贵的 ID， 还能是谁呀？哎，扣扣帮我接一下，这都啥呀？富贵在校园写字群买的东西，好多是个视野蹭的，我一个都没抢到。我先走了啊。哦，不过这些咋都瞅着这么眼熟呢？这些都挂在二手网站了。免费的东西拿来卖，这吃相也太难看了吧！啊，吃什么啊？我买了葡萄，听吗？不要太好，到底是大富贵，你先去床上躺着啊？为什么啊？别问了，快，别吱声啊！你打算啥时候搬出我们宿舍？我还没找到工作，是富贵说我可以在。这都有钱买化妆品了，该不会是想赖着不走吧？这是我给富贵买的，我用身上最后一点点钱。哎呀，是富贵说羡慕你们，也想跟你们拥有一样的东西。这堆破烂不会也是你买来感谢富贵的吧？哎呀，这些都是富贵的，他说可以用来卖，可以赚不少钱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富贵拿了我们的东西挂二手平台吗？都知道了，我劝过他，我说这样不好。他说你们东西很多，拿一点不会被发现的。富贵，你听见了吧？你，哎呀，富贵，你不会怪我吧？你告诉我都说出去了吧？我说什么了？哎呀，我真的没有出卖你，他们几个站在这，我怪害怕的。哎呀，你赶紧把钱还给他们，你室友不会怪你的。还装呢？好尴尬呀你！富贵是什么样的人，我们比你清楚。看在富贵面子上，你拿的东西我们就不追究了，你赶紧走吧。你们又没什么证据，凭什么说我啊？没证据，但是我们相信富贵，赶紧走，赶紧走呀！富贵，富贵，你答应你妈要照顾我的。你好自为之吧。当女生宿舍一起聚餐，真无语。小童，你怎么啦？你不是去聚餐了吗？学生会那帮人，一个装醉不买单，把我当成冤大头嘛。哎，人家可能真醉了呢，又没说不给啊。一出店门醒的一个比一个快。小童，你别那么小气嘛，这以后都是人脉呀。你还挺会替我着想的，要不聚餐的2000块钱你出，这人脉给你。哎，我又不是学生会的，凭什么我给呀？莫名其妙。聚餐还吃的海鲜，我光明什么都没吃，给我气饱了。哎，要不咱们出去吃吧？我看现在还早，就当宿舍聚餐了。算了，太累了，要不我们点外卖在宿舍吃吧？也行，你们要吃啥我来点。我想吃炸鸡和披萨啊，我要吃麻辣香锅、麻辣鸭脖、柠檬鸡爪，还有我不太能吃辣。那你就涮涮水呀，我们都能吃，总不能让我们迁就你吧？没有。哎，我还想吃烤鸭、炸串、小龙虾、生蚝，还有别的也就算了，生蚝是海鲜，你没听小童说过敏吃不了吗？贵呀，不是点自己想吃的吗？他不能吃，我可以吃呀，我又不过敏啊。那聚餐的钱怎么算呢？我们不是一起聚餐吗？当然是大家一起 AA 啦。那大家就各点各的，拼一拼也能聚餐。我买烤鸭，那我就买小龙虾和蛋糕好了。小童赛高，轩轩，你买了没？不买就别一起吃啊。我当然会买的。好了，放吧。嚯，还挺丰盛的嘛。哎，你买的啥？放上来瞅瞅。啊，我听小童说他饿了，你们又没点主食，哎，我特地点的，肯定能吃饱的。那你但凡买个炒饭，我都相信你这套说辞。我都点了自己那份了，你们有没有说要点什么？我真服你了，你啊，饿了就先吃吧，我看东西挺多的，我叫呱呱来吃。吃好了。哦，我来开门吧。哎，你们来了，快进来吧，快进来，快！这些都是谁啊？我朋友呀，还剩这么多呢，大家一起吃，别浪费呀。不是你凭啥呀？哎，呱呱都能来，为什么朋友不能来？来，随便坐，快！你给我下来，我真给你脸了！你干嘛呀？